上次桥上钓鱼被人看不起，这次本想用 AWM 在桥上钓鱼的，结果找了好几个空投，竟然都不给我，只好就放点大包子了。本以为这次又要失败了，但就在这时出现了奇迹。这一队竟然坐船绕了一大圈，从后面过来了。这就不能怪我们了。哎，你这是弄啥呀？刚来就跳海资金，让你队友情何以堪？你们倒是赶紧过来捡我的鱼饵啊！对的，就是现在，尝到甜头了吧？捡的可带劲儿，天上没有掉馅饼的事儿，刺不刺？一枪都还没开，还没找到 AWM， 很是遗憾。最后我又来了一局，这次准备多捡几个空投，但是也要先把楼下的这个给解决了。哇，也太扛肉了吧，一梭子弹都没打倒，那就试试这把冲锋枪 nice， 直接过去补了，然后就可以去追空投了。妈，我找了半天都没东西，合着好东西都被你捡了。确认过了，周围安全没人。嗯，说好的 AWM 呢？大老远的跑来能不能行？嗯，搁这儿干啥玩意儿呢？你不开箱还真被发现了。举下一个，这不要脸的光啊，跑了一大圈，这又强制让我回来了。早知道你直接落在 P 城不就行了？这下应该是 AWM 了。再一再二，不再三，下次肯定有。先去城东头看会电视。对的，就是现在，尝到甜头了吧？捡的可带劲儿，天上没有掉馅饼的事，刺不刺激？呀，这谁呀？在桥上还能这么玩？不错不错。赶紧关注一下。嗯哼，又是一个空投，这下应该有 AWM 了吧？哇，有人！拉一下呗。但没想到的是，队友刚把我拉起来，他就被别人打包甩鱼，直接给淘汰了。就绝对不能忍，丢个雷过去。那这下看你往哪儿跑？怎么还想跑？哎耶！铁完包，拿完空投里的大菠萝，直接离开这个伤心的地方。连续三个空投捡不到 AWM， 肯定又是被本本诅咒了。先找个安全的地方。哇哦，这刚来就个送人头的，真好！哇，趁我不注意，又落了一个空投。不行不行，这捡空投的人头我就收下了。两个，还有两个，毒药来了，药不多，我还是先溜吧。好像有动静，先不动，等他们走我前面的时候，我再从背后钢枪。哇，被发现了！原来这一波还有三个人呢，这波不亏，这波不亏。